是安怎伫寒天啉酒会互人感觉烧热？便若伫寒天拄着寒流，咱定定拢会想要和厝边头尾的朋友做伙食烧酒鸡，也是啉烧酒，一杯一杯米露啉落去，虽互人感觉身躯烧热起来，袂阁寒甲皮皮喘。伫武侠小说里，咱嘛真时常读到，大侠伫落大西暗暝，啉烧酒来互家己袂惊寒以后，才出去外口互人拼输赢。是安怎啉酒会互人感觉身躯烧热？到底酒精敢真实会互咱有才调冻寒去？啉酒互咱体内能量流失。根据生物化学，咱甲米露啉落去腹肚内以后，内底酒精会互肝脏代谢分解，毋过和其他营养分，可比讲糖类、脂肪也是蛋白质无共。代谢酒精毋但袂当产生能量互细胞使用，甚至佫会消耗细胞用来代谢其他营养分的原料，压制细胞进行产生能量的生化反应。所摆啉酒其实是互家己体内能量流失，并毋是伫补充能量。安尼是安怎咱啉酒了后，煞会感觉身躯烧热起来呢？要回答即个问题进前，咱大先生了解，互咱感觉会热或者是会寒的生理机制。是安怎咱会感觉寒？咱人的核心体温是由脑部的下视区控制，一般是设定伫37度。伫寒人的时阵，为了把热量保存伫体内，下视区会命令皮肤附近的血管收缩，减少温暖血液流向身体表面，佮压制流汗，互咱骹尾手尾冷冷，感觉会寒会喘。伫热人时阵拄好颠倒反，为着无爱互体温冲伤悬，下视区会互皮肤的血管扩张，增加血液流向身体表面，甲挤出来热为体内排放出去，同时佮促进流汗来排热，互咱感觉会热。所摆讲，互咱感觉会寒也是会热，是源自皮肤的温度改变，毋是咱体内五脏六腑，也就是核心体温的温度变化。因为核心体温通常拢互下视区控制伫37度，袂有大改变。酒精扰乱体温调控。酒精是一种血管扩张剂，咱若啉伤侪酒，互肝脏袂赴甲酒精分解，就互伊进入去血路，伊就会造成皮肤的血管扩张，互较侪血液流向皮肤的微血管，造成咱的面红汞汞，佮熬流汗，效果就若亲像伫热人的时阵，身体咧排热共款。伫寒天啉酒，大量温暖的血液会甲原底用来维持核心体温的热量传来到身体表面，互人的核心体温降低。毋过，煞因为皮肤的温度愈悬，人颠倒袂感觉寒，甚至佫会感觉热，造成咱有啉酒会互身躯烧热的错觉，常常会袂记得爱穿互烧才出门，互寒着。除了互身体甲要紧的热量排除以外，酒精佫会影响下视区调控体温的功能。比如讲，压制人伫拄着冷的时，身躯会带来散热的生理反应，互核心体温愈降愈低，危害着身体健康。酒精互人无才调冻寒。总讲一句，啉酒毋但无法度替咱补充能量，而且佫会互咱失去体内底维持核心体温的要紧热量，造成咱对啉酒了后会愈无才调冻寒。伫国外的热西国家呢，常常发生少年人和朋友暗时伫夜店啉酒啉甲马西，啉煞要转去的时阵，煞袂记得爱穿互烧，最后寒死伫外口的危险代志。所摆讲，啉酒会互身躯烧热，敢若是一个错觉，大家千万着爱细致。